天很高兴邀请到木雕森林的负责人陈觉达来接受专访。觉达你好。你好。觉达，你当初是什么样的一个起心动念啊，会想要自己成立木雕森林这个品牌？其实这个品牌，因为当初从来没有想过它会是一个品牌，那很单纯就是因为过往的时候，我年轻的时候其实蛮热衷于、很喜爱毛海流浪动物的，所以我想要说，就做个一些商品，做一些义卖的部分，然后来救助这些毛海。所以出发点是为了救助毛海。对，这是出发点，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成立一个，就在我们罗东夜市一个小摊位，然后卖一些动物木雕笔啊等等之类的，然后就这样慢慢的到现在。那是因为你也喜欢木头吗？不然你怎么会选择从木头发想？对，我个人超级喜爱木头的，而且我很喜欢那种很天然的东西，就是没被加工的。那因为我也知道我们团其实很多木头它是没有被好好利用的，所以我们家其实设计木头的东西都是一些小的东西，就是可能有些木头它已经是不被使用的，不被直接使用的。这样子是拿来，你把它拿来当成一个题材这样子。对对对，然后可以让它被有效的利用。我觉得就是当它是一个别人不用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它再成为一个商品的时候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事。对，这是我一开始的想法。应该说你的初衷是为了救助毛海。对，然后我本身又喜欢木头，所以就结合。所以你刚开始是从就是夜市开始摆摊起家。对，就一个小小的摊位这样。不过坦白说，我觉得在台湾不管什么样的一个行业，我觉得要有一个新的品牌都不容易，因为毕竟人家还不认识你们。对，那你在创立木雕森林这个品牌的过程啊，比如说疫情期间，会不会对你们这个行业造成很大的影响？其实这个行业在疫情的时候，我相信各行各业都受影响。那对我们而言，当然是影响最大的。因为其实我木雕森林其实到后面它成立一个品牌的时候，当我觉得它是一个品牌的时候，我花了很多的时间，我花了3年，这3年我几乎是没有休息。然后我就在各县市开始就成立百货专柜。那其实驻点就对了，设点。对，那其实到了疫情的那一年，同一年的时候，我以为我木雕森林会开始赚钱，因为我前面其实所赚的钱没有赚钱，其实我没有赚任何钱，就是我赚了就投资，我赚了就开，所以其实我没有赚钱。我懂，你把赚的钱再去开新的点。对，那我一直以为那一年是我丰盛的时候，那一年应该是我会很有成就的时候，但也在那一年1月份过年前就爆发了疫情。然后就没有，然后就是其实那一年对我人生是有很大的一个变化，因为包含我遇到了婚姻，我遇到了生计，然后我要重新面对我该怎么面对这些员工。所以那一年不好过，很难过。应该算是你创业的一个很低的一个低谷。它是一个低谷，因为我知道我有我的责任，对，我的责任，我有父母的责任，我有身为一个小孩，我要照顾家人的责任，对，我有身为一个老板，我需要负起员工的一个责任，对，所以我其实也不知道该怎么办，但我就是撑着，然后前妻后来也就分开了，那其实我觉得我很好，是因为我没有放弃过。其实，在那一年的疫情到10月的时候，10月之前，其实我收到从26间店收到只剩下2间。是。但也在那一年10月过后，我重新出发，我到隔年的5月份，我又开了16间。是。那其实那16间，我相信会比26间更好。因为透过一些经验之后，我知道我16间店我开的位置都是很适合我木雕森林的，我知道效果应该会更好。对。然后那一年的母亲节确实业绩也很好，很开心。但也因为母亲节过后，
就3级警戒封城，第二波疫情又来，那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我已经不知道我能够在做什么，因为每个月这样烧钱，我已经是不堪了，然后我能够贷的跟银行贷的也都尽可能贷了，所以那才是我的真正的低潮，因为真的比第一次疫情更低潮吗？当然，因为第一次我都已经熬过来了，我也努力了，我也不放弃了，但依然我还是没有办法在这个大环境里面突破出来，我还是遇到了这样的瓶颈跟困境。我觉得我真的是想放弃的。真的？那到最后是什么念头让你觉得应该要继续下去？我觉得这是我成功的地方，就是我觉得我跟一般人不一样是，其实就像我讲的是，其实要放弃是很简单的事，而且也很轻松，甚至舒服。是，但这是就是身为我们人都是有这样的部分。对。但我很清楚，是我一旦真的放弃了，我将来再遇到其他事情，我依然会放弃。对，有养成习惯就是放弃。所以我很知道而且我知道我在做一件对的事情。所以我知道我继续努力，我知道一定可以找到出路。然后我也没有放弃过。那也在疫情期间也确实让我开发一些适合的商品，然后可以度过这个危机。例如什么样的商品？比如说像是口罩磁扣，我们有一个专利的口罩磁扣。是。那它主要就是结合就是这也是这样一个商品，它是靠磁铁的，它就附着在口罩上这样。是。然后也因为这个东西开始被企业一些消费者知道，所以会开始接一些代工，然后生产等等之类的。是。对，它其实这个商品让这些东西出现的是，我相信一件事，只要我不放弃，一定还有出路。所以我就继续这样坚持下去，然后继续。是，所以你们的商品越来越多元化。对，从刚开始只是动物的木雕笔，到现在哇，也有手机壳，也有包包，也有香水。对，然后精油啊等等这些都是我们家一直以来都还不错的。是。那觉得，那你当初成立木雕设计这个品牌，你对当初你的品牌理念是什么？我对我的理念，就像我回到我们刚刚讲的，其实我一开始就是为了救这些，不要说救，就是我看到了，我年轻的时候，我过得很好，我年轻的时候赚钱赚得很快，但他也来的也去得很快，是。那其实那时候有一些浅色，其实我觉得我是没有办法看到，我过去看到，但是我从来没有去重视的部分。那也因为年轻也是比这次疫情其实对我人生也更大的跌倒。对，其实从那一次跌倒之后的我就看这个世界开始有一些不同，我觉得我可以看到更多我过去没看到的事。是。那也因为这部分我看到这些流浪动物，我觉得我应该是能够帮助他们的。所以也回到说我的理念是什么。其实很单纯，我觉得生命，我觉得生命是需要被珍惜的。对。然后我觉得，就像我有时候看到电视有一些可能报道，可能会被虐婴之类的，可能会，这我完全没办法接受。我其实我会觉得一个小孩子是没有办法反抗的。为什么可以去施加一些暴力在于他身上？其实也相对跟这些猫狗一样，其实他们很多时候是没办法反抗的。为什么一定要这么做？所以我很想要也做一些为他们做一些事情。那你说我现在的部分，我很清楚知道是我想要过去我不敢做的事情，我要透过这一次来做，就是说，以前我也想要在流浪动物这一块，我想要创造一些更好的可以被认养的一个环境跟机会。那但是我以前有一些顾虑，所以我没有去做。那我觉得现在我们的木雕森林其实也慢慢的被一些消费者所知道。对。那我觉得我想要开始回到那个初衷，我想做的。所以我们在将来会赋予这个理念，就是我们会在我们的柜上会有一些人形立牌，然后跟狗物、跟猫狗有关的一些认养知识，然后或者是认养文。我想要透过可能大家去逛百货的时候也可以看到这样的资讯，然后让这些毛孩是更有机会是被这世界看到的，更有机会成为拥有一个家的。
这是我觉得我目前想做的。那更多当然是跟环保有关的，我觉得大自然啊，不管是海洋也好，所以我们家现在在设计的东西都很多，就关于可能是一些比较有议题的，譬如说海龟、金鱼，或是我们自己台湾本身的可能台湾黑熊，我们会有更多的创作在这里，因为我们希望是这些生命或是这些好的事物，它是可以被看到，而且是可以让更多人去认同的。对，这是我们的目前我的理念是这样。是，对。好，那觉得那你们目标森林有没有未来的一个短中长期的计划？未来短中长期的计划，如果说以现在来讲，我觉得从疫情过后的我，因为我说过去疫情过后，我觉得我用另外一个角度来看，我是感恩的。我指的感恩是指，也因为透过这个疫情，它让我看到我以前很多行不通的方法跟观念。对，那只是这个代价付得很沉重而已。但至少我现在还呼吸着，我就觉得很好。我可以重新开始。那对，所以我对我现在的计划是，我也在这一波疫情里面，我看到很多可能跟我们一样是属于有理念的，然后有一些想法的，他们自己的一些想要自己创业的。我想要说，透过我们现在的部分，是我想要结合更多跟我们木雕森林比较有相关的一些人，然后或者是他们有一些好的产品。创作者这样子，对，然后跟他们结合，我是可以去扶持他们、支持他们，也可以让他们的东西被看到。所以这个部分会延伸到我之后我的未来规划是，我会希望是我们的品牌，它是在百货业里面，它会开始被消费者认识到以外，它也可以更确认的是，我们木雕森林会成为一个百货业的一个选品店。而这选品店它充满的都是可能就是有一些跟生命有关的、跟大自然有关的、跟环保有关的、永续有关的。对，我希望是创造这样的一个环境。那我知道它大概是我之后的规划，但我现在也正朝着这个部分去走。是，大概是这样，一个很好的想法。应该是会是除了话，我知道我会让它实现。对。我很清楚。那觉得如果说我就像你刚刚讲的，其实现在很多人可能对创作创业都有自己的想法。那如果说真的有人想要创业的话，你会给他什么样的建议？其实这东西就会区分到一些东西是你想创业，那我会想问，那你有多少钱啊？是，我觉得这东西也是一个关键。如果你就只有一点点的钱，但你想创业，那我会想知道创业的目的。那如果说很单纯，就现在很多人创业就是我就是要赚钱，那我就说那就跟风啊，现在什么好卖就卖什么啊，就是短期而已。对，因为我觉得真正的创业它是要围绕在出发点目的的。你的目的是什么？对，要有初衷。对，那如果你没有，包含那你设计出来的东西，或者是你想要卖的商品，它是空的。它没有办法支撑你真的去往一个很长久的方式去做，就没办法很坚持下去。它没有办法。所以如果说要我给这些年轻人，如果说他要创业的话，我会由我之前上过课的一个我看到的一个画面的内容来跟大家分享，就是指我觉得创业你想要成功，因为创业就是想成功嘛。对，是。那我用成功的关键，我会说就是3个点。我觉得这3个点是跟现在的我来去，我回看我自己，对，这3个点就是因为我拥有它，所以我才成功。所以第一个关键可能就在于热忱，是你对做这件事情是有热忱，对，是有抱负。那第二个部分是价值，就是你在做这件事情，那我们可以创造出来的价值是什么？对，然后再来的部分就是成就感。是。对，我觉得当你做一件事情，你是有热忱的，而且你是能够创造价值的，那同时你在做一件事情也可以满足自己的成就感。那为什么不会成功了？对，那如果不会成功，我只是说或许是方法有一些需要调整，需要去做调整。但我相信，当你都调整到后面的时候，我相信它是会成功的。是。然后更关键的就是创业，它有很多未知。但我们不能因为未知而投降。对，我觉得如果说你真的想创业，
你要有一个不放弃的一个决心。就它确实是艰难的。但只要你不放弃，对，这个结果它一定是有可能被改变的。所以这个部分是我想告诉我现在创业的。对，应该是说创业贵在坚持。如果你可以坚持下去，你的品牌自然而然就会被看见。是啊，因为我们当初就一个路边摊，我哪知道它会是品牌？是我没有想过品牌。但它确实也因为这些支持我的消费者，它让我们木雕摄影变成一个品牌。那也是因为觉得你自己坚持你做你觉得对的事情，你有好的出发点、善的理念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善的循环。是啊，我觉得这也是我们木雕摄影一直在做，就是我们家一直在做的，就是关于大自然、环保是，然后生命吧。就像我们做的很多的东西都是这样，它是围绕在这些东西去创造出来。对，所以当我有一个想法，我把我的理念都围绕在这一些里面去发展的时候，其实它会越来越强大的。然后也正在这么发生着。所以我是更有信心的。是，对。今天真的很高兴邀请到木雕森林的负责人陈觉达来接受我们专访。谢谢觉达这么精彩的分享，也谢谢你给一些创业者这么好的建议。谢谢您的分享，谢谢。谢谢。